有许多姐妹们都私信给我，阿丽姐，你怎么能把满地鸡毛的日子过到今天这个样子？我想告诉你们，有情绪的时候，当姐妹们有情绪的时候，你就要问问你自己，是不是你要求的太多了，想要的东西太多了？是不是你强求的东西太多了？是不是你要求想强求想拥有的东西太多的时候，你就不开心？就那么简单。记住了，姐妹。